呀妈，又生了，这啥家庭啊？上面都2个儿子了，你们还要3胎？哎呀妈，这小脚你瞅瞅，比我的脚还小呢。哎呀，这可爱倒是挺可爱，但是是不是有了他以后，我的生活质量又得下降啊？哎呀，少东家来了，怎么的？今天你不上学呀？哎，别提了，上啥学呀？我娘说了，说我脑袋没毛，记事不牢，上学将来也是放牛。哎呀，我这不寻思早晚也是放牛，提前过来跟你培养培养感情嘛。阿弥陀佛，佛祖这么长时间了，我也没求过你啥事儿，我求你让我的粉丝们2025年平安健康、富贵吉祥、心想事成、万事如意。佛祖你就答应我吧，你要是不答应我，我就跪在这不起来。哎呀妈，狗爷，你家饭可真好吃。就是啊，狗爷，这奶也太香了。你们快回家吧啊，我家还有好几个孩子等着吃呢。再让我们整2口，整2口我们就走。快拉倒吧，一会儿给我吸干了。你听妈的，你别去。妈跟你说，当年你爹就是薄情寡义，抛下咱们娘俩不管了。你给我回来！切，我才不管呢！现在这年头，有奶便是娘。你也说了，当初是当初，现在是现在。你跟着我爹，你倒是能吃香的喝辣的。娘，我问你，你不希望你的孩子生活过得好吗？你别拦着我啊！谁是老板呢？啊，你们这就是牛肉店是吧？说锅里炖的是谁？不是大哥，你搞错了吧？我们这是驴肉店啊，驴肉店啊。那不好意思了啊，走错片场了。生意兴隆啊！生了几个呀？快掀给我看看！哎呀妈，就生这1个呀！你那肚子当时那老大，里面就有这1个。哎呀，1个也行啊，1个好养活。这孩子水灵倒是挺水灵，不过这咋没毛啊？这是病吧？哎，这是不是就是你们常说的老铁没毛病啊？可是你这孩子，你咋不吃饭呢？我不吃，我减肥。这孩子还没个拖鞋大呢，你减啥肥啊？我乐意，你少管。咋的？你天生反骨是吧？我是你妈，我还管不了你呀？这小狗崽子，咋的？妈降一个，我就给你降了，我就给你降，你能把我咋的？哎呀，我的妈，这不纯逆子吗？早知道不生你好了。